福生无量天尊，道有慈悲，贫道贤真。今天我们要继续深入探讨《道德经》的第26章，一念随喜，功德无量。《道德经》第26章是一章极具张力的篇目，短短数语之间，老子勾勒出一种反常识的智慧观，也展现出深刻的权力伦理与内在修养之道。从表面看，它似乎讲的是重量和轻盈、静止和躁动之间的对比，但从更深层的角度来看，这一章其实是在提醒我们个人与世界的关系，内在与外在的张力最终要靠一种以重制轻、以静御动的定力来协调。这一章的开篇是2个句子，重为轻根，静为躁君。这2句实际上是全章的纲领。所谓重为轻根，就是说沉稳是轻盈的根基；静为躁君，则是指宁静是浮躁的主宰。这不是一种抽象的哲学表达，而是极其现实的对比。就像一棵大树，越高越繁茂，越需要深扎的根，根若浅，枝叶再盛也经不起风雨。一个人的内在若缺乏沉稳，即便外表看似意气风发，终究会因为缺乏支撑而崩溃。这一章的重与轻、静与躁，不仅是个体修养的描述，更揭示了管理、领导、制度乃至文化深层运行的基础结构。在现代社会，轻常常被误认为是活力的表现，躁被包装成高效的代表。然而，当人们一味追求轻快，一味让躁动支配决策和行为时，就会出现失根与失均的后果。这正是轻则失根，躁则失均的核心含义。在浮躁中失去宁静的定力，在轻率中丧失了深层的根基。个体如此，组织也如此。老子并不是简单反对轻与躁，而是指出他们若没有相应的重与静来支撑和主导，就会走向失衡。而真正的圣人，也就是明道之人，即使在日常行动中也时刻心怀辎重。这句是以圣人终日行，不离辎重。表面上看是说圣人即使整日行动，也不离沉重的车载之物，实际上是在强调，无论外在环境多么轻盈繁荣，内在的稳重始终不可放弃。辎重在古代战争中是粮草、兵器等保障后勤的物资，没有它，部队虽快，但很快就会崩溃。联系当代职场，在高压节奏的工作环境中，我们是不是也经常忘了辎重，忘了哪些是我们职业的根本？我们是否太关注表面的成绩，而忽略了专业能力、系统思维、人际稳定这些根？一个企业在发展初期，或许可以靠创始人的激情、灵活的团队应变，但如果进入中长期阶段，还依赖轻率的判断和躁动的执行，那很快就会暴露出治理的空心化。许多知名企业在走向巅峰后迅速滑落，往往并不是因为市场环境变了，而是因为内部早已失去了重的根本和静的定力。进一步来说，这种道理同样适用于我们对自己职业身份的认知。当我们总是期待外部刺激来维系干劲，总是依赖外在奖励才能产生动力的时候，我们其实就已经进入了以身倾天下的状态。老子在这一章中用奈何万乘之主，而以身倾天下来提出反问，这不是单纯针对君主，而是对一切身处权位、肩负责任者的警示。今天的管理者、家长、教师、创作者，谁不是在某种程度上承担着万乘之主的角色？当我们自身不再稳定，就无法承担他人对我们的依赖和托付。所以真正的修道，不是在表面的轻盈中寻找技巧，而是在重负之中保持清醒，在躁动中持守内静。从静为躁君延伸，我们可以从当下人的自我修养
来进一步理解。现代人容易被信息冲击包围，一天之中要接触上千条短讯、几十个沟通工具、不断刷新的社交媒体信息。这种信息躁动正是在精神层面上表现出的轻和躁，它让人无法真正安住于一件事情、一个念头、一段对话，于是焦虑、拖延、浮躁、效率低下成了很多人的生活常态。修道之人，或我们说想要过好人生之人，真正要学的就是在动中持守静，在轻浮中保持厚重。这种功夫不靠一朝一夕的道理说服，而需要日复一日的练习。譬如设定每天固定的安静时段，避免被手机打扰；譬如在职场上不过度追逐及时反馈，而关注长期目标；譬如在冲突面前先自我澄清，再寻求回应。这些都不是高深的哲学理论，而是日常生活中能做的小功夫，是内在辎重的体现。辎重不一定非要是负担，它可以是一种资源，是在关键时刻让你能走得更远的储备。在家庭关系中，这一章的智慧也非常值得玩味。许多家庭的冲突往往源于角色的不稳，夫妻之间、亲子之间，表面看是意见不合，实质上往往是一方太躁，另一方太轻。比如一个父母如果在孩子成长中始终持守内在的静，不被孩子情绪牵着走，反而更容易成为孩子的躁之君。一个配偶若能在重大事务中表现出重的定力，而不是情绪起伏不定，也更容易带动家庭整体的稳定和信任。这里的重不是压迫，而是一种值得依靠的分量；静也不是冷漠，而是可以包容躁动的宽阔内心。我们或许都曾因为内心急于解决问题而变得轻率，也都曾在压力之下变得焦躁不安。但《道德经》这一章提醒我们要从根本上反思，是否失去了辎重，是否舍弃了静的统摄，而把自己交给了外部节奏的摆布。它不是否定行动，而是强调一种行动中的定力，一种高速社会中的静中守道。这也提醒我们，在纷繁世界中生存，不是靠比谁更快、谁更强、谁更卷，而是比谁更稳、谁更深、谁更定。在家庭中，能平息冲突的，从来不是争论中的高声，而是情绪里的稳定。在工作中能保住格局的，也从来不是策略的复杂，而是判断的沉静。在社会制度层面，真正能稳定国家的，不是头条新闻上的行动，而是是否有一套重视人心与秩序的基本规则，能让轻者有所归，躁者有所止。这一章虽然字数不多，但其中的义理其实是《道德经》中为数不多的将自然、人格、权力、修身合一呈现的范例之一。他不鼓吹放弃责任，也不提倡逃离权力，而是要在行动中持有定力，在变化中守住不变之和。这既是圣人之道，也应是现代人的修行路径。如果说前一章讲的是过度表现的空虚与不稳，那么本章则讲的是怎样以深重内省之力抵御浮躁之害。但接下来老子将带我们进入更为关键的一章，第27章，一个关乎德行如何体现在行为细节上的深刻揭示。在那个章节里，老子会从善行者无辙迹讲起，提醒我们真正高明的行动是没有痕迹，却能化育万物的，从心静如山到行若无痕，道的层次正在层层揭开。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感悟。道德经的智慧应该被更多人看见。关注频道，我们下期再见。